全世界的女孩一到秋天，就像是说好了一样，突然都悲伤了起来，换上了深色的秋季造型，画着桑系美人的妆容，享受着一切萧条的感觉。一种桑系美学成了秋季回潮的限定。一直以来，女孩们想表达忧伤都太不容易，一旦开始释放负面情绪，就会被指责是情绪管理有问题，不仅限制了女孩们真实的情感表达，还带来了沉重的心理压力。Billie Eilish 就曾经在采访中说过，当时有很多唱片公司和广播人员不播放我的歌，因为他们认为歌太忧伤了，没有人会理解。可以见得，女孩们去讨论困难、创伤和疲惫有多么困难，而桑系美学正是女孩释放悲观的一种途径。近年来的桑系美学蓬勃发展，少不了当初 Tumblr 的功劳。那时女孩们十分喜欢拍摄各种各样略带暗黑系沮丧感的照片，展示了一种美与痛苦之间的张力。如今桑系美学又再次复苏了，并再次新瓶装老酒。流行音乐界出现了 Psycho Pop 的新流派 ，Billie Eilish、Lana Del Rey、Phoebe Bridgers 这些女性歌手，通过她们的音乐赋予了悲伤一种全新的、不再是负面的定义，告诉女孩们，悲伤不是需要被隐藏或忽视的弱点，而是一种可以被理解和表达的情感。而像《伦敦生活》、《前程似锦的女孩》、《伯德小姐》这些深受女性喜爱的影视作品中，女主角也不再是单一扁平的梦幻女孩，而是一个有着自己独立人格、勇于表达情感的女性。以前这些女性总是被男性视角过滤，变成了疯女孩形象，悲伤的情感常常被视为怪癖。但现在，即便主角不可爱、不温柔，观众也愿意看到她们真实的一面，因为生活并不梦幻，女孩们同样会遇到挫败、失落和痛苦。释放悲观情绪不该被视为缺陷，而应该被看作是一种勇气的表现，一种对自我真实性的坚持。而时装设计师更是捕捉到了女孩们的情感需求，将有点阴郁且神秘的调性加入设计。在 Rodart、Simone Rocha、Erdem、Zimmermann 等品牌今年秋冬季的秀场中都可以看到。桑系美学放在现在的网络环境下，依旧常常被批评过分矫情。很多人认为又没遇到什么大事，为何非得 emo 一下？但其实悲伤并不需要一个多么明确的原因。桑系美学的魅力正是在于它将不同的复杂经历归结为一种普遍现象，并创造一个安全的空间，来让女孩们去释放悲伤的情感。用 Billie Eilish 粉丝的话来说，我敢打保票，心理医生们一定很讨厌她。